麦野罗又来了啊。嗯，我炒这个菜的时候放了一点白酒，一股酒味儿。配着酒挺好吃的啊，可以放料酒啊，家里面没料酒了。嗯，就是头部嚼劲特别贵。可以把麦野罗煮熟了，然后把肉挑出来，给它切开了啊，给它凉拌一下吃，也好吃。随便你们怎么加工都行啊。